我们要教的第一个简单机械就是我们前面教过的杠杆。杠杆，杠杆就是可以绕一个固定的转轴，就是所谓的支点转动的硬棒，这个我们就称之为一个杠杆。像这个图上所显示的，绕着一个小圆木固定的转轴可以转动的硬棒，这就叫一个杠杆。那要解决杠杆，就是要用所谓的杠杆原理，那就是要想清楚力矩的问题。所以你要看看这个图上面所显示的，什么是施力，什么是施力臂，什么是抗力，什么是抗力臂，然后方向怎么回事 ？OK， 好，第一个，谁是施力？那就是我手压的力量就是施力嘛，就是我的压力量就是施力。然后呢，施力点到支点去叫施力臂，正确的施力臂呢是图上面画的这个，正确的施力臂是图上面画的这个。可是我们通常不是这样做，我们通常就直接用上面那条黑黑的那个距离当做施力臂，它会有一个数学的三角函数关系，左右两边的关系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就不用管它了，我们就不用管它了，我们就用那根长度算就好，就是棍子多长来算就好了。我没有真正去算那个虚线的施力臂，我在计算的时候没有真正去算那个虚线的施力臂，直接用棍子多长去算。因为他们中间有一个数学的关系，这关系是固定的，两边左右两边都一样，所以可以消掉，没有差别 ，OK 吗？所以我们直接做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叫做施力跟施力臂。那另外一边呢，就叫做我的石头的重量，这个就是所谓的抗力。然后那条虚线就是所谓的抗力臂。刚刚跟你讲过了，我直接用那个棍子的长度去算我的抗力臂，因为结果是一样的，没有差别 ，OK。然后呢，方向呢？我们的手的施力往下造成的是逆时钟的力矩，然后石头的往下造成的是顺时钟的力矩。因为我们等一下要用到顺时钟等于逆时钟，所以我们要知道谁是顺时钟，谁是逆时钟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得到了，好，我们就搞清楚了。我们要算力矩所需要知道的施力跟施力臂、抗力跟抗力臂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带回去我们当初的杠杆原理。所以第一件事情，再回想一下力矩到底要怎么算。还记得力矩要怎么？公式是什么？力矩等于什么？力臂乘以力，对不对？力矩等于力臂乘以力。所以呢，就是力臂乘以力，然后我们在讲过，我们在带公式的时候，力臂跟力矩有什么关系？两个要怎样互相怎样？要怎样才我们要垂直？很好，要互相垂直。不垂直要找到垂直的分量啊，不垂直要找到垂直的分量，要互相垂直才能够成。所以呢，就是了解了力矩的做法，然后才能够带回去我的公式里面。力矩就是力臂乘以力，那么这个力臂跟力两个要互相的垂直，只要垂直才能够承在一块，垂直才能承在一块。这就是我们以前就教过的，再复习一下下而已。然后又还有个就是教过叫做杠杆原理，杠杆原理。啊，就是我恰恰好刚好可以举起来的时候，恰好它该举起来的时候，杠杆原理有什么关系？是什么关系？我们参考书、测验卷、补习班老师课本这里怎么写的？向下力。不是，课本的写法是下面这个写法。施力臂乘以施力等于抗力臂乘以抗力，他们用这个写法。我比较喜欢上面那个写法，顺时钟力矩等于逆时钟力矩，因为我可以造成力矩的力量不止两个，可以有三个、四个，但是那就是顺时钟力矩等于逆时钟力矩。你用底下那个就只有两个力嘛，一个施力，一个抗力。不过你们碰到的题目几乎都只有两个，所以没差了。所以你一般参考书、课本。好，古天老师教你的就叫做施力臂乘以施力等于抗力臂乘以抗力，我教你的叫做顺时钟力矩等于逆时钟力矩，其实意思是一样，意思是一样的，然后就可以
前面知道怎么算力矩，这边知道这两个会相等，顺时钟会等于逆时钟，然后就往里面带，算答案就出来了，叫做所谓的恰可转动、恰可运动的时候。所以这边都是以前教过的内容，再一次帮你复习什么杠杆的利弊啊、施力啊、抗力啊，然后呢复习一下杠杆原理，然后后面呢就拿这个东西来解决题目 ，OK 吗 ？OK。